这个每天他给我辛辛苦苦的做这个做那个，我特别的感动。刚才又给我倒了这种，我不知道一种什么水呀。Is this Milo Pepsi M3 啊，当地的一种水果。这种水果呢，只有它这个地方呢，这个岛屿就福布拉岛屿呢，有这种水果，然后呢又放了 Coke， 调整的，我喝喝怎么样吧？看看怎么样？里边有他说的当地那种汁儿，还有这个椰子汁儿，还有可可。最重要的它有一点奶，还有糖。这个我喜欢了，我要鼓励他每天要做这个给我喝才行啊。这个他一直站着，我告诉他你坐着吧，我们不习惯这个站着，你坐着跟我这个一面吃一面唠神唠透嘛，唠一唠。他不好意思坐起来。因为我是男人，她是女人嘛，所以话她不能够随便的在男人面前坐着。好喝，2口就喝下去了，第一杯，一会儿再给我倒上2杯。这么喜欢就喝呗，是不是？这也不把自己当外人呐。这很好。这个饼也很香，你看有这样的糯米这个做的这个我喜欢。不论怎么样，这很真诚嘛。这个真诚和淳朴是很重要的。到了一个地方呢，就要随着这个地方的一些淳朴的民风要在一起。我们中国很多钓鱼人，到各个地方去钓鱼，到了国外去了，下了飞机以后呢，有人接到船上去了，到船上开始钓几天，吃喝全在船上，之后呢又下船了，然后又送到飞机场了，这也要出国。这个我就感觉到这个出国我就有什么意义呢？你见到什么了？你眼睛出国了，还是你的灵魂出国了，还是你肉体出国了呢？什么没有？就是下了飞机以后在船上再钓几天鱼后再，哎呀，这个我反正世界各地吧，因为我拍摄嘛，世界各地的拍摄。你今天在码头，我碰到2个穆斯林小姑娘，真漂亮。我跟他俩商量，我先跟他沟通，我要拍摄如何的，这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但我跟他沟通非常的配合，拍摄了做了很多的动作。还有到了加油站。也是2个小姑娘，也是非常的配合。我先沟通嘛，你跟她沟通嘛。有一次我到了这个印度洋的一个小岛去，也是中间的一个小岛吧。我去了，到那里住了几天拍摄。后来我儿子打电话就问这个当地的这个头吧，这头这个说的，你的父亲是这个岛屿最受欢迎的人呐。为什么？我跟谁都能唠神唠透，这个不论你什么语言，你哪怕我一句不懂，你一句也听不懂，我就要跟你谈跟你唠，用肢体语言一点问题没有。生活就是要快乐，要自由的这种随和，越自由越随和，这就是民主的，民主的就是世界的，非常的有意思吧？也感谢大家听我胡吹乱泡了一通，我把我的经验，有很多的拍片子也是，你知道拍到什么亮点上去，哪些亮点，你可能认为是平平淡淡的，但是我认为这就是亮点，你认为亮点的话，我认为是平平淡淡的，像钓鱼似的，你把鱼的整个的钓鱼的过程，还有生活的一部分，我们叫空镜头要进入，你没有空镜头的话，光是呼呼的上鱼，这个是上鱼机紧了，有什么意思呢？